实我是一个很懒惰的人，然后大家就是看国中，大家开始在讨论说，哎、欸，他们买了什么，用了什么。所以我第一罐买的就是那个清洁力超强洗面乳，就洗完你就会觉得超崩，对对对，很崩那样子。嗨，各位豆粉们，你们好，不管你是红豆、绿豆、大红豆，我会治好你的青春痘。我是刘世鹏医师，我是苏嘉瑞医师。今天我们要来跟大家聊聊青春期的保养关键。那为什么这个问题很重要呢？因为大家都知道以前的课本都说12到25岁青春痘的盛行率非常高，高达了85%。那你说这个是外国人的数据啊？台湾有没有自己的数据？有，去年其实有一篇研究发表，它是用我们的健保资料库来做的。虽然说整体痘痘盛行率听起来不高，大概2%多，可是我们值得关注的事情是12岁以下痘痘的比例增长了4倍之多，所以这是一个蛮严重的问题。因为大家都知道痘痘不是说你不管它，它自然就会消失，有些人会留下永久难治疗的痘疤。所以怎么样在青春期做正确的保养就变得非常的重要。那其实在台湾的皮肤科医学会就有建议，从小一开始我们就可以做正确的清洁。小一的小朋友可以从 T 字部位比较容易出油的部分开始清洁，那如果到开始长粉刺啊，或是到国中时期比较容易好发青春痘的时候，我们就需要一天洗2次的脸。在我开始长痘痘的时候，我们那时候有一个很风行的都市传说嘛，就是你用卸妆油可以溶解一些，就是你的黑头粉刺。就是我有尝试过这个方法，但其实它最终就是让我的痘痘变更糟糕。就你想把它溶出去，但是你在灌溉你的痘痘。对，我在灌溉我的痘痘。你清洁完之后，我们大概下一步要强调的东西就是去角质啊。去角质有很多方式啊，例如说酸类的，像水杨酸，大概算是抗痘最有效、最常用的一个成分。那还有一些比较温和的那种磨砂的成分啊，来做到有效。去角质我觉得效果也还不错。不过我觉得保养这条路应该大家都走过很多冤枉路，因为像刚刚讲到那个洗完不要太紧绷，我以前国中超爱那种洗完很紧绷，因为我觉得洗完很紧绷很有效。其实渐渐有正确的观念之后，你会发现你洗到太干反而对你发炎的痘痘不见得是一件好事。是在刚才我们讲去角质这个部分啊，其实也是常常大家会踩到地雷的地方。去角质的成分其实可以分为2种，一种是物理性，另外一个是化学性的。化学性的话，就像刚才刘师有提到，我们可以使用像一些酸类、水杨酸啊，或者是常见的杏仁酸等等。那物理性的话呢，就请大家尽量选择一些比较温和的产品，因为如果过度的去角质的话，其实会造成我们皮肤长鼻功能的受损。那这个长粉刺痘，大家可能会觉得，那这个名词应该怎么定义？其实我觉得大多数的那种青春期的痘痘，你大概都会从额头的地方开始长，跟成人喜欢长在下半脸不太一样。那你发现说，你小朋友怎么额头突然变得凸起来一颗一颗的啊？那大概你就是除了洗脸之外，你也需要刚苏医师讲的那些去角质的方式。那如果这些你都做了，你还是在冒一些粉刺颗粒，甚至有发红会痛的痘，那就要赶快来看皮肤科医师。其实已经有很多非常好可以帮助我们治疗痘痘的武器，比如说外用药里面的话，像近期新的药物，像伊皮豆或者是四代的 A 酸，然后还有旧的好朋友，比如说像杜鹃黄酸啊，然后比较温和的三代 A 酸、豆腐润等等，它都是在我们皮肤科治疗给的外用药物里面都有很重要的角色。但是呢，如果说只用外用药物没有办法很好控制你的青春痘的时候，就可以开始使用一些口服的药物，比如说像是抗生素或是口服 A 酸。我们希望可以尽快开始做治疗的目的，就是因为在于如果到时候留下痘疤的话，其实痘疤非常难治疗。以前会遇到一个状况是，家长如果带来，然后说，哎、欸，确定是青春痘之后，就觉得、啊、不用治疗，反正长大会好。但不是，绝对不是这样，因为这么多的痘疤病人都是因为前面你可能错失了很多治疗的良机，所以该搭配的治疗，我建议还是一起用，效果会比较好。现在的治疗看起来很辛苦，但如果你不治疗，你未来留下那些坑坑巴巴，要治疗起来辛苦个100倍都不止。那保养呢，大概要进行8到12周之后，你才会比较有感。那所以大家一开始如果没有看到成效，也不要太灰心。其实我们也可以把这个8到12周看作是我们治疗的前期。那在后续你到治疗比较稳定的时候，建立良好的清洁习惯，也是后续让青春痘不要复发一个很重要的关键。那就是刚刚讲到，除了药物之外，我们有很多其他的方式可以去辅助这个痘痘或痘疤的治疗。例如说像焕肤的效果，它排粉刺就蛮快的，或美容师的清粉刺。那你说控油，你又很担心你不想吃 A 酸，像一种微针电波 VMS Viva， 它的控油效果也还不错。那其他的话还有像是 BBL， 在我们特定的波长，它在蓝光的这个波段就可以帮助我们，就是杀死一些就是痤疮杆菌。
所以从今天的讨论，大家就已经知道，就是所谓的抗痘大战，就是早在青春期就已经开打了。那所以大家就是可以开始好好为自己的脸部，就是做起正确的保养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对于青春期护肤的一些小小看法。喜欢我们录这些教育短片的，请点赞、订阅，拜拜，拜拜。